们刚才讲，像这边如果要选几个毛的话，如果用这一个直接选取工具去选，一般你最多是选到框的范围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是可以拖移，你单点当然是选到就是一个嘛，对不对？如果拖移一个框范围，可能就选到框的范围里面的某几个，看出来哈？如果是这样，拖一个框道里面有几个，选到就几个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说要选的范围是这样子，好，那等一下就直接框不起来了，我们就要靠它下面这个套手工具。所以看啊，按左键拖移，按着不放，绕起来之后放掉，我选到就这几个毛，之后再点回去原本的直接选取工具，我移动一下，你看，所以我刚才套的那个范围的几个毛点都被做移动动作了。来，再一次哦，看，比如说我现在画个星星，你看星星比较明显。好，如果说我现在用套索，就这样子哦，按左键拖移，我就绕外面的3个角。好，选完之后用直接选取工具对其中一个拖移，你看，说那3个角被我拖移移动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套索工具也是在选什么？选锚点用的哦。它只是针对你的范围把它给套起来，看到？这叫套索。来，试试看这个。